爸，我没跟你问首歌耶。用吐槽爸爸。鸡腿、香菇、土豆、西兰花。然后年糕和糖糖的面炒小肠。年糕。两个还不够呀。两个不够了，吃两个这个年糕不好消化的。那好吧。米饭。哇，又是你美丽的一餐。不错哦。嗯。先简单炖个鸡腿。鸡腿迅速下线，那个好吃吗？尝尝就知道了。冬天可好难有啊！年糕给你，能放个芝麻吗？转盘打的挺好。龙虾？妈，你要多多呀？这算是想吃龙虾了。那能实现小小愿望，又是经过爸听说。那个，哎，你想要得到它，那没有好用。哎呦，你听说吧，确实比爸爸会唱。你有没有海苔耶？肉松。搞定，收工。